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是我们的禁区雄青代表秦基区陆竹区的85号秦明器，有请明器。Can I tell the truth? If I was doing this for you, then I have nothing left to prove. OK， 那明器，先跟各位神队友打个招呼。各位神队友，大家好，我是明器。过年第一场比赛，我们胜利了。讲点吉祥话吧。新年快乐，恭喜发财，红包拿来。你好意思？好了，我们今天本周的主题是《海神音乐中之浪人情歌》。那明器也有在写出他的 K 歌清单，是张震岳的《破吉他》。那为什么你会写下这一首？其实本身蛮喜欢张震岳，喜欢张震岳。OK， 那你是海神的情歌小王子吗？是不是今天现场就来一首？OK， 可以吗？谁都有想听的尖叫声。太小声，明器就不唱了。再一次，太小声了吧，各位。再大声一点。OK， 音乐起下。神队友可以把你的双手举高回起来哦。试过几次照样造句，去理解我的不确定，承诺开始像微笑你，还是只是歌曲所需，我们就是有我，而你是你自己。神队友再一次给明器来点掌声叫尖叫。OK， 65苏文如唱给你听。神队友掌声叫尖叫给65。
情战所有成人情战所我嫉妒你的爱情陷入空像个人气高距离不下的天空你要的不是我而是一种虚荣有人正在显得多么出众陷入盲目狂恋的宽容成全了你患重重爱的煎熬若爱只剩诱惑只剩彼此忍受别再互相折磨海蛇情歌小王子最开场白的手最开场白的失手有多么失措别再叫我心软是最明的脆弱我明明都懂却人凭只想走嫉妒你的爱情是如空下个人气高举不下的天空你要的不是我而是一种虚荣有人正在显得多么出众我陷入盲目狂恋的宽容成全了你万种宠爱的借口若爱只剩诱惑只剩彼此忍受别再互相折磨继续吧